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步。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，我们汽车不管是停在户外，或者是在路上跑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汽车挡风玻璃都会出现一些油墨。那油墨会影响到我们开车的视线，甚至在刷雨刷的时候，它会有熠晕，或者是有跳动的情况发生。除这个油墨的方式有很多种，它的清洁剂有液态的，有膏状的，还有粉末状的。那我今天的话呢，就是用这个。这个是粉状的，这个它除了可以把油墨给它清除掉以外呢，甚至它还可以把细微的玻璃刮伤给它清除掉。就需要一个这个，有的会用手掌或者用海绵去把它做去油墨的这一个动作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先把前面的挡风玻璃给清洗干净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做研磨。好，先看看它的雨刷。一层油墨也刷不大掉了。看起来是有点雾雾的。就录影录不大出来了。画质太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先把挡风玻璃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完之后给它擦干。那我先试做一半，就是左边这一半部。这种方式呢，等一下我就会把这个海绵用湿，然后粉直接打在上面，然后用画圈的方式去做慢慢的研磨。这个油墨就会散开了。要一直这样子研磨到它不会散开，那这样就不会散开了。看那雨刷刷不到的地方，它油墨特别严重。那可以稍微再施一点力量，加重一点就可以了。多磨几次就可以清除掉的油墨了。像这样子，我就先处理一半，然后把这边先冲水洗干净。现在已经把原本的那个给它冲掉了。那先看外面左右边，先看这边是有用清理的，完全可以看到里面非常的透明干净。来看这边，就会比较会反光或眩光。看清水性如何。它完全服贴在这个上面，这个下去了。好，看另外一边。它会马上的扩散。方面的话是完全不会有水汽，没有透光度变很好。从室内往外看的样貌，就会有一点没有处理的话，就会有一些水珠呢，会遗留在上面。但这边有处理的话，是一整片的水下去。那这个研磨完之后，要记得也可以用一些拨水剂之类的，
这样子当下雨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很快的从你的挡风玻璃滑走。那接下来我会把另外一边把它处理完，这样子就完成了挡风玻璃油墨清除的动作。那今天分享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洗完之后，清澈度数差很多。非常的干净。这是还没有擦干的哦，所以比之前透彻很多，看起来好像没有玻璃一样。